有很多朋友还有粉丝，他说欧洲这个始祖鸟它比较便宜，然后今天的话就带着大家看一看这个鸟在瑞士它价格怎么样。来逛一逛始祖鸟的店，下边是不是始祖鸟？始祖鸟在楼上。Hello， 这个衣服我是最喜欢的，但是太大了。449，相当于450了，差0.1嘛，450。450乘以8.07，因为它瑞士法郎它比较贵。看看这个衣服吧，845，它是乘以8.07，瑞士的钱是咱们的8倍多。看这个冲锋衣，我靠，745，7856，这个可能要6000多。看看这个羽绒服吧，这种羽绒服如果在中国拼多多便宜的，可能就99块钱。看看这个多少钱吧？哇，420，4832，差不多3300、3400，在中国是99，这个衣服是3000多块钱。始祖鸟衣服被誉为户外者的天花板。来看一看女士的吧，这个是户外的衣服，但是不防雨不防水。这个的话在拼多多也就是99。看看这件衣服多少钱吧，279，差0.1嘛，280。看一看这个吧，这个有可能在拼多多有时候就10多块钱，20块钱。看看这个衣服多少钱，99.9，那就是100嘛。来这个裤子吧，这个价格，始祖鸟的价格180，差0.1。你看它短袖，这个短袖有时候在拼多多可能就就30-40块钱。这个呢65，6848，哇，这个500-600，这一个短袖就要500-600。我感觉在瑞士这个始祖鸟它也不便宜。来看看这个一件衣服多少钱吧，看一看，这个是649.9，这个是法郎，折合人民币我刚刚算了一下是6050多块钱。看看这个女士的吧，这是始祖鸟，看到没有？然后我去，这种更贵，这是1000的话等于咱们8000，然后49，这个是8000多。再看一看始祖鸟最便宜的帽子吧，我昨天买了这个折合人民币合400多。然后这个呢，我们看一看，这个也是折合人民币，看到没有？也是400多。所以说这一次做对比，我觉得始祖鸟衣服在瑞士在欧洲应该也不算太便宜吧。你在中国贵一点，因为它要在海关要扣你20%的点。